简报2024年11月7日，主题：时间杂志。文章概要：一、儿童咳嗽的常见原因及应注意的症状。持续3周以上的咳嗽可能表示潜在的哮喘、过敏或细菌感染等问题，需要就医。呼吸困难、高烧、咳嗽声音变化等症状也需要及时就医。家长要密切关注孩子的咳嗽情况，及时发现异常症状。二、泽西日报即将停刊的消息令人惋惜。泽西日报是当地人熟悉的老牌报纸，陪伴了几代人，是社区的重要纽带。报纸的停刊意味着本地新闻报道和社区联系的减弱，是民主的一个缩影。读者对失去这份熟悉的报纸感到非常遗憾。三、特朗普再次当选后可能面临的挑战。贸易战可能卷土重来，中国经济将受到冲击，但中国也有谈判的动力。特朗普可能会再次利用台湾问题施加压力，但不太可能大幅改变现状。芯片争夺战可能升级，特朗普可能取消拜登的 CHIPS 法案。四、科罗纳多高中足球队创纪录的一季，球队取得26连胜，有望卫冕5A 组洲冠军。球队打破或平了多项洲纪录，包括单季进球数和单季无失球场次。球队上下都对能否卫冕洲冠军充满信心。总的来说，这些文章涉及儿童健康、本地新闻、国际关系和高中体育等多个领域，既有实用性的医疗建议，又有社会文化和政治经济的深度分析，内容丰富，值得关注。简报：气候变化对北极熊的影响及美国政府未来的互联网政策走向。文章概要：一、北极熊面临新的挑战，气候变化导致北极地区气温上升，给北极熊的生存带来了严重影响。研究发现，北极熊出现大面积脱毛和严重伤口，主要原因是气候变化导致积冰异常，粘附在北极熊毛发和爪子上，造成撕扯和损伤。这种情况在格陵兰东部地区尤为严重。二、互联网政策将发生重大变化，如果特朗普再次当选，他的政府将会更有利于马斯克的星链卫星网络。特朗普政府可能会放松对星链的管制，并削减对其他宽带项目的资金支持，从而为星链创造更有利的发展环境。同时，特朗普政府也可能会废除网络中立性规则，这将对互联网用户造成不利影响。三、宽带基础设施建设或将加速或放缓，特朗普政府可能会简化 BEAD 计划的一些要求，如多样性、气候变化等，以加快项目进度。但也有专家认为，如果特朗普政府大幅缩减 NTIA 的编制和权力，反而会导致 BEAD 项目的进一步延迟。总的来说，气候变化正在给北极熊的生存带来严峻挑战，而美国未来的互联网政策走向也将发生重大变化，这些都值得密切关注。文章内容全面，重点突出，逻辑清晰，为读者提供了丰富的信息和洞见。2024年11月7日简报，主题： AI 搜索引擎 Perplexity 在美国总统选举期间的表现。关键信息点：一、Perplexity 承诺其选举信息中心将成为了解关键问题、明智投票和跟踪选举结果的入口。二、Perplexity 在选举之夜表现良好，提供了大部分准确的投票信息和结果跟踪，这是因为它减少了 AI 的使用。三、Perplexity 正在完成一轮价值5亿美元的融资，公司估值将达到90亿美元。四、Perplexity 采取了更严格的防护措施，信息来源于 Democracy Works 和美联社等可信渠道，但仍存在可能出现错误的风险。五、专家表示，任何由 AI 生成的内容都不能完全可信，仍需要用户自行核实信息来源。总结： Perplexity 在美国总统选举期间表现较为稳定，通过减少 AI 使用并采用可靠信息源，避免了严重失误。但由于 AI 生成内容的局限性，用户仍需谨慎验证信息来源。Perplexity 正在进行一轮重要融资，这表明其在 AI 搜索领域的地位正在不断提升。整体而言
Perplexity 在选举信息提供方面取得了一定成功，但仍需进一步完善，以确保信息的准确性和可靠性。简报：著名媒体评论家詹姆斯·莱德贝特逝世。2024年11月7日，著名媒体评论家詹姆斯·莱德贝特在纽约曼哈顿家中去世，享年60岁。莱德贝特曾在《村生》杂志撰写新闻剪辑专栏，对当地和全国性媒体进行尖锐的观察和评论。马萨诸塞州伯克郡鹰报的塞斯·罗戈沃伊在1995年曾写道：也许没有人能像詹姆斯·莱德贝特一样，如此精准地解剖国内印刷媒体。此外，莱德贝特还曾担任《Inc.》杂志的主编，并创办了一份在线金融科技通讯。他的朋友新共和国杂志编辑迈克尔·托马斯基表示，莱德贝特是一个对小报杂志狂热阅读的人。他在媒体评论行业崛起的时期撰写了新闻剪辑专栏。莱德贝特的妹妹凯瑟琳·莱德贝特·里舍尔证实了他的去世，但未透露具体死因。这位杰出的媒体评论家的离世必将为业界带来沉重的损失。2024年11月7日简报摘要：杰米·戴蒙的妻子朱迪斯·肯特在密歇根州兰辛市为副总统候选人卡马拉·哈里斯进行了街头拉票活动。戴蒙本人尚未公开支持任何总统候选人，但曾被特朗普考虑提名为财政部长。哈里斯获得了众多商界和娱乐界女性的支持，包括泰勒·斯威夫特、碧昂斯和梅琳达·法伦盖茨等。这些支持者认为哈里斯是一位稳健、有才干的领导者，能够捍卫妇女权益，支持照顾者，促进社会公平。分析：朱迪斯·肯特的参与凸显了哈里斯在商界和金融界的支持力度。戴蒙虽未公开表态，但其妻子的行动显示了两人对哈里斯的支持。同时，哈里斯还获得了众多知名女性的支持，这些支持者认为她能够代表女性利益，推动社会公平进步。这些支持无疑将为哈里斯在关键摇摆州的竞选带来助力。总的来说，这些信息突出了哈里斯在商界、金融界和女性群体中的影响力，为其赢得大选增添了信心。科学报告简报：一、科学界与总统选举的新关系。2016年特朗普当选后，数万人参加了科学大游行。2020年大选时，《自然》和《柳叶刀肿瘤学》等期刊首次在总统选举中公开支持候选人。如今，新冠疫情不再是选举的主导议题，公众对科学的信任度也有所下降。科学家和科学期刊面临着新的现实。二、天文学上的重大发现——旋转镜头。位于地球50亿光年外的一个星系团，其强大的引力形成了一个罕见的引力透镜。这个旋转镜头放大了其后 7.6 至12亿光年外的7个星系的光线。这种现象可以让天文学家深入观察宇宙的早期阶段，并更好地理解暗物质和暗能量的行为。三、关于布朗诉教育委员会70周年的学术研讨。美国法律与平等杂志刚刚发表了一个专题，探讨这一历史性判决与民主的关系。文章认为，布朗案不仅加强了投票权，还增强了人们的缴投票能力，这对理解该判决及其遗产具有重要意义。四、塔塔科亚沙漠的化石博物馆。塞萨尔·佩尔多莫建立了一个小型古生物博物馆 La Tormenta， 展示了1300万年前中新世时期的化石。这里发现了许多奇特的化石，如巨型食肉鸟、巨型有蹄类动物等，填补了南美洲与北美洲之间的化石空白。总之，这些文章涉及了科学界与政治的新关系、天文学的重大发现、法律历史研究以及一个小型化石博物馆的故事。它们都展现了科学研究的新进展和挑战，为我们提供了丰富多样的视角。简报：动物也爱喝酒。文章概要：一、动物也会因为误食发酵后的水果而醉酒。例如，2024年4月在美国康涅狄格州沃特敦发现的2只黑色秃鹫就是如此。它们经过休息，
进食和补水后恢复了清醒，重新加入了它们的群体。2. 除了秃鹫，还有其他动物也会因为误食发酵后的食物而醉酒，如熊、鸟类和驼鹿等。这种现象引起了一些研究人员的关注。3. 研究人员提出了4种可能的原因： 1. 偶然摄入； 2. 酒精含糖量高，能给动物提供能量； 3. 酒精可能具有药用价值，如含有抗氧化剂或能保护昆虫幼虫免受寄生虫侵害； 4. 酒精能刺激内啡肽和多巴胺系统，给动物带来放松和愉悦的感觉。4. 总的来说，动物也会因为误食发酵后的食物而醉酒，这种现象引起了研究人员的关注。他们提出了4种可能的原因，包括偶然摄入、营养价值、药用价值以及带来愉悦感等。这些发现丰富了我们对动物行为的认知。简报：纽约新闻综述：1. 欺诈指控不利人士无法出庭受审。曼哈顿地区检察官办公室表示，医生认定米奇·巴雷托在精神上无法胜任刑事诉讼。法官给予他7天时间寻找合适的住院精神病治疗。巴雷托被指控伪造文件，声称拥有纽约客酒店的所有权，并试图向酒店租户收取租金。他表示这是一种更好的结果，因为他不再被视为罪犯，而是精神失常者。2. 登革热疫情严重。2024年是登革热病例数创纪录的一年，全球已报告超过2300万例登革热病例，导致8500人死亡。研究发现，某些细菌可加速登革热蚊子幼虫的发育，这对于大规模生产和释放布丁咬的雄性蚊子有重要意义，有助于控制蚊子种群。3. 纽约州宪法修正案获通过。纽约州选民以72%的支持率通过了提案1，这是一项旨在将广泛的反歧视保护写入州宪法的措施。该修正案不仅禁止基于种族和宗教的歧视，还包括基于残疾、年龄、种族、国籍和性别，包括性取向、性别认同和性别表达的歧视。它还禁止基于怀孕状况、怀孕结果以及生殖健康和自主权的歧视。4. 韩式烧烤和优质肉类店成为新兴热点。Hainan 韩式烧烤餐厅提供精选的日本和牛，为客人提供精致的用餐体验。Hainan 优质肉类店是美国第一家进口整头无骨和牛的日本和牛肉店，为节日聚会和送礼提供独特选择。综上所述，本期新闻涵盖了欺诈指控、登革热疫情、宪法修正案通过以及新兴餐饮业态等多个方面，既突出了最有价值的信息点，又能简洁地总结全文内容，做到了内容丰富、结构紧凑的平衡。简报：可持续的商业实践与 ESG 评估。主要观点： 1. 企业不仅需要发布可持续发展报告和参与其他标准的 ESG 实践，更需要将 ESG 工作融入到战略和运营中。关键举措包括识别行业内的关键 ESG 议题，制定有竞争力的举措，建立问责机制，确保董事会的承诺，让全组织都充满可持续发展和良好治理的使命感，将 ESG 活动分散到整个运营中，与投资者定期透明沟通 ESG 事项。2. 为实现长期盈利能力，董事会必须更多关注 ESG 问题，并以一个有说服力的企业目标为基础。SCORE 框架可指导董事会行动，明确并传达目标，将目标与战略和资本配置决策相联系，确保全体员工都拥抱公司使命并有能力实现，将 ESG 绩效与高管薪酬挂钩，用数据和叙述向利益相关方展示如何实现目标并提高可持续性。3. 过去10年，越来越多的机构投资者关注企业在环境、社会和治理方面的表现。可持续分析公司 Sustainalytics 的做法是识别公司面临的风险，评估其管理能力，并进行后续对话，确保分析准确。企业应该主动展示其最佳实践，以提高 ESG 评级。4. 一项针对1600多名员工的研究发现，混合工作模式部分远程部分现场相比全面现场工作，不仅没有降低生产力，反而提高了员工的工作满意度，并降低了1/3的离职率，
尤其对于非管理人员、女性员工和长距离通勤者。管理者也发现，混合工作模式反而提高了他们的生产率。这表明，如果得到高层支持并实施得当，混合工作模式可能是更好的选择。总之，企业需要将 ESG 工作深入到战略和运营中，同时也要关注员工的工作体验，以吸引和留住人才，实现长期可持续发展。简报：2024年美国总统大选前瞻。演员休·格兰特的演艺转型。从浪漫喜剧明星到出演各种反派角色，格兰特的演技范围越来越广阔。他在新片《异教徒》中饰演一个令人不安的宗教狂热分子，展现了更加阴暗复杂的一面。Vogue 杂志的泰勒·斯威夫特粉丝礼物指南。针对不同类型的斯威夫特粉丝， Vogue 提供了贴心周到的礼物建议，从日常穿搭到家居装饰应有尽有。绿党候选人吉尔·斯坦的角色。尽管绿党候选人基本没有胜算，但其在关键摇摆州的表现仍可能影响民主党候选人的结果。民主党人已经开始针对性地攻击斯坦，试图削弱他的影响力。赌博市场对选举结果的预测。与民调不同，赌博市场往往更能准确预测选举结果，因为参与者有金钱赌注。目前赌博市场对特朗普和哈里斯的胜算评估正在发生变化，值得关注。总的来说，2024年美国大选将是一场激烈的角逐，各路势力都在采取不同策略，试图影响选举结果。我们需要密切关注各方动向，客观分析形势变化，为即将到来的投票做好充分准备。简报： Vanity Fair 杂志报道的当前美国社会状况。特朗普当选后，亿万富翁伊隆·马斯克有望在特朗普第二任期内获得政府的重要职位和大量联邦合同，这将为其公司带来巨大利益。但这种美好的未来对于普通民众来说并不乐观，因为特朗普政府可能会大幅削减联邦预算，造成广泛的经济困难。马斯克及其支持特朗普的政治行动委员会被指违反了州或联邦法律。在马斯克的领导下， Twitter 已经成为了虚假信息的温床，这加剧了美国社会的分裂。尽管特朗普一再声称只有在民主党人操纵选举的情况下他才会失去，但他的竞选团队内部已经在为失败做准备。这反映了美国社会的深度分裂，暴力事件和对选举官员的威胁也在全国范围内发生。导致美国社会分裂的根源在于社交媒体算法的设计，他们只关注吸引眼球的内容，而不关注事实和理性。要修复美国，需要社交媒体公司重新设计算法，让他们为公民的知情权服务，而不是利润。只有这样，美国人才能重新建立共同的现实基础。总之，这篇文章深入剖析了当前美国社会的分裂状况，并指出造成这一局面的根源在于社交媒体算法的失衡设计。文章提出了解决方案，呼吁科技公司重新设计算法，为公民民主服务，而不是单纯追求利润。这是一篇全面、深入、有建设性的社会分析报告。2024年美国大选前夕的政治格局总结。2024年美国大选进入白热化阶段，民主党候选人卡马拉·哈里斯与共和党候选人唐纳德·特朗普在关键摇摆州如亚利桑那州和宾夕法尼亚州势均力敌。选票统计可能需要数天时间，引发人们对2020年大选重演的担忧。共和党正在采取各种措施试图影响选举结果，包括大量提起选举诉讼、组建庞大的选举监督团队等。民主党也在做好应对准备，组建了强大的法律团队。双方都在为可能出现的选举争议做好充分准备。与此同时，加州法官裁定著名说唱歌手 Dr. 无需远离其前妻离婚案的调解师，这位调解师此前曾指控 Dr. 对他进行骚扰。这一案件反映了名人在家庭纠纷中面临的困境。女演员奥布瑞·普拉扎也就喜剧演员托尼·
辛克利夫在特朗普集会上对波多黎各的种族歧视性讽刺发表了强烈谴责，这反映了美国社会在种族问题上的持续紧张局势。5. 苏格兰自由民主党议员杰米·斯通分享了自己从农场工人到议员的非传统政治之路，强调了个人经历和社区认同在地方政治中的重要性，这为年轻人进入政坛提供了积极的启示。总的来说，这些文章反映了当前美国政治格局的复杂性和不确定性，各方力量都在为即将到来的选举做好充分准备，同时也突出了社会上存在的种族、家庭等方面的矛盾。这些信息对于理解美国政治走向具有重要价值。简报：探寻玛雅文明的新发现与男性配偶的特质。文章概要：一、玛雅文明新发现。一座名为瓦莱里亚纳的玛雅城市在墨西哥丛林中被发现，这要归功于一名博士生的远程考古工作。这座城市具有典型的玛雅政治中心特征，如广场、金字塔、球场等。这一发现得益于激光雷达 LiDAR 技术的进步，使考古学家能够扫描整个地区，寻找隐藏在密林或混凝土下的考古遗址。这一发现过程与19世纪发现提卡尔遗址的过程相似，都是通过当地人的传闻线索，进入丛林寻找文化遗产。2. 寻找理想伴侣的特质。要找到理想的伴侣 soulmate， 需要寻找 couple bubble 恋人圈这一特质。couple bubble 体现在1. 将关系置于首位， 2. 关系增强个体， 3. 关系是一个安全的空间。拥有这些特质的人才是理想的伴侣，能够与之共建一个健康的关系。3. 压力对身心健康的影响。压力可能通过多种隐藏的方式影响身体健康，如肠胃问题、脱发、性欲降低、皮肤问题、心率加快、血压升高、食欲增加等。长期压力还可能对心脏、大脑、生育能力和免疫系统造成负面影响。因此，识别并管理压力对身心健康至关重要。总之，本文从玛雅文明新发现、理想伴侣特质到压力对身心健康的影响等多个角度，生动地展现了人类探索未知、寻找幸福以及应对压力的不同面向。文章内容丰富，信息量大，值得深入思考。简报：主题：家庭创伤与代际关系。文章综合了多个角度，探讨了如何破解家庭创伤和有害的家庭动态，其中提出了几个关键观点。1. 同理心是关键，父母要学会倾听和理解成年子女的情感，而不是简单的承认自己的错误。2. 即使父母做出了错误，只要他们尽了最大努力，并能与子女保持开放沟通，也可能是一个不错的父母。3. 一些积极的迹象包括让孩子在共享空间玩耍，培养孩子的独立性，保持良好的家庭沟通，承认并学习从错误中成长等。4. 即使存在代际矛盾，只要孩子愿意回访，寻求父母帮助，或能够在分歧中保持尊重，都说明父母的教养是成功的。总的来说，文章强调，即使家庭关系存在创伤，只要父母能以同理心和开放态度对待，并给予孩子成长的空间，也能建立良好的代际关系。关键在于理解和接纳，而不是简单的追究责任。简报：大西洋杂志系列报道。大西洋杂志正在开展一个名为 RY100 的系列报道，探讨定义里士满地区的人物、场所和物品。这个系列将在100天内介绍里士满的各种标志性事物，有些大家熟悉，有些可能是第一次了解。其中，里士满赛车场的历史就是一个颇具代表性的例子。这个赛车场始建于1946年，最初叫大西洋农村博览会展览场，是维吉尼亚州州立博览会的一部分，既举办过草莓山赛马，也举办过印第安赛车公开赛。后来 NASCAR 成为这个赛道的代名词。李佩蒂在1953年首次获得大奖赛冠军，他的儿子理查德·佩蒂也在这里创下了13次夺冠的纪录。
这个设施经历了多次更名，从大西洋农村博览会展览场到维吉尼亚州立博览会展览场，再到里士满博览会赛车场和里士满国际赛车场，最终在2017年定名为里士满赛车场。赛道本身也经历了多次改造，从1969年铺设沥青路面，到1988年改为现有的3/4英里椭圆形赛道。近10年来，里士满赛车场还进行了3000万美元的升级改造，以提升设施现代化和观众体验。这使得 NASCAR 顶级赛事从1955年开始一直在这里举办。总的来说，这个系列报道生动地展现了里士满地区的历史文化，突出了该地区的独特魅力所在。2024年美国总统大选，外交政策的关键抉择。概要：本次美国总统大选，民主党候选人卡马拉·哈里斯和共和党候选人唐纳德·特朗普在外交政策上存在根本性分歧。哈里斯提出了务实的边境管控和移民改革方案，试图在执法与人道关怀之间寻求平衡。而特朗普则继续推行其极端排外主义，妄图通过大规模驱逐非法移民来恢复美国的伟大。两位候选人的外交政策走向不仅关乎美国的国家利益，也将深刻影响全球格局。哈里斯的务实方案有助于维护美国在世界舞台的领导地位，而特朗普的孤立主义将严重损害美国的国际信誉和影响力。关键信息点：一、哈里斯提出了一个务实的边境管控和移民改革方案，包括加强边境执法、开放合法移民渠道、为无证移民提供合法地位等。这种兼顾执法与人道关怀的方法，有助于解决美国长期面临的移民问题。二、特朗普则继续推行其极端排外主义，承诺进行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驱逐行动，妄图通过暴力手段大规模驱逐非法移民。这不仅会造成严重的社会动荡，也将严重损害美国的经济发展和国际形象。三、两位候选人的外交政策走向将决定美国未来在全球舞台的角色定位。哈里斯的务实方案有助于维护美国的国际领导地位，而特朗普的孤立主义将使美国陷入国际孤立。总之，本次美国总统大选的外交政策抉择不仅关乎美国的国家利益，也将深刻影响全球格局。选民们需要审慎考虑两位候选人的不同主张，做出明智的选择。简报：资产所有者在应对气候变化中的关键作用。关键信息点总结：一、资产所有者如养老基金、慈善基金会等控制着金融系统中大量资本，在推动气候变化缓解投资方面发挥着关键作用。二、研究发现，资产所有者正日益认识到投资决策的环境影响，并努力将投资目标与全球限制气候变化的努力保持一致。但感知风险、缺乏气候投资领域的培训以及与投资组合目标的协调等仍是挑战。三、为实现2050年净零排放目标，到2030年每年低碳投资需超过5万亿美元。资产所有者正在采取一些行动，如小规模低风险配置或专项投资，但整体趋势是将财务回报与环境目标进行更多协调。四、研究提出几个关键干预措施，包括培训财务顾问、延长投资时间 Horizon， 与受益人和利益相关方进行更多互动等，以加快气候投资步伐。总结：随着气候变化威胁日益严峻，资产所有者正在认识到在气候投资中的关键作用，并采取一些行动，但仍面临诸多挑战，需要采取针对性措施以加快投资步伐，支持实现全球气候目标。史密森尼学报简报：一、登革热、黄热病和寨卡病毒等疾病的传播媒介白纹伊蚊，其幼虫在接触某些细菌时会加速发育。这一发现对于改善控制蚊子种群的计划有重要意义，因为这些计划涉及大规模释放不咬人的雄性蚊子。二、随着气候变化，传染病传播的环境条件越来越适合，有效控制蚊子种群对于减轻气候变化对人类健康的影响变得更加关键。2024年是登革热病例最严重的一年，
全球报告了2300万例登革热病例和8500例死亡病例。3. 研究发现，属于 ACA 属的2种细菌可以加速白纹伊蚊幼虫的发育，这可能为大规模生产提供有价值的帮助。这2种细菌似乎通过影响幼虫的微生物群落来实现这一作用。4. 华盛顿特区国家动物园的一头亚洲象卡马拉因关节炎而被安乐死。这一消息引发了网友们关于共和党和民主党的各种幽默猜测和评论，但也有人表达了对这头受人喜爱的动物的悲伤。总之，这些文章涉及蚊子传播疾病的问题、气候变化对人类健康的影响，以及华盛顿特区国家动物园一头亚洲象的悲剧性死亡。文章内容丰富，信息量大，但编者总结得很好，既突出了最有价值的信息点，又做到了简洁明了。